我好像唱歌经常可能会抖，就是啊，会抖，对。那个小舌头不稳还是什么，就说出来以后就是老是也经常会抖的。你这个抖呢，是第一啊，声音只要抖，就是气没有拽住，气不嗯够深，嗯嗯气不够深，然后没有拽住它啊，然后嗯呢就会用肌肉参与，肌肉参与的时候就出这种声音了啊，就是嗯嗯嗯人为的一些颤音。我们要的不是人为参与，我们要的，我为什么说咱们练声的时候，我一直提示，直直的出来，直直的出来。你只要有气息拖着，直直的出来，这个声音它在空气里会自然产生声波，自然就有泛音了。这个泛音不是我们的肌肉人工造出来的啊，所以呢，只要声音抖就找气息啊，气息没有拽住，就这个原因。啊，然后呢，喉咙没有开够大，就像我是一个胖子，比如说我是一个我很高大，我非要去过一个小门儿，我是嗯不是就要嗯蹭到这个边边啊？蹭到门嗯边，好，蹭到门边就会听到门边的声音，就会听到那个肌肉的声音，是不是？如果我这么大，我走一个很宽的门，就喉咙开得很大，但是我的歌声嗯用的那个量并没有那么大，所以为什么说我们要控制音量歌唱呢？就你喉咙开以后，你的音量别控制，别搞那么满，给它控制住。嗯这个时候从听觉上来说，我们可以听很长时间的这种声音，而不会觉得耳朵疲劳。嗯你看，你比如说你听谁唱歌，他用肌肉的声音很多的时候，你听一会儿你就头晕了，你听一会儿你的耳朵就难受啊，因为你听到的不是一个悦耳的声音，准确的讲，嗯是不是？其实声乐里有好多这种道理的。